注的功能一样，我们在选到左边注的工具的时候，点2下进入注子的对话框，一样会有个几何形状和定位。大家注意那它其实在一个了解 RTK 的时候，只要了解一个对话框，其实它所有的对话框基本上都很类似，只有它的特殊功能一些不太一样所以说你只要深入的去了解一个对话框，其实你在学习的速度就很快好，我们进入注子说一样，我注子呢这边一样注子的高度我如果不要去做联动，我就未连结我就可以去设注子的高度，余地的高度，再来注子的长宽，这里可以设定。那我是30的注子那我是60我就输入60为什么会做联动？因为这边有一个锁链锁起来，它会有一个联动。比如说我这是60/30的或60/80的，那这边就可以让你去做自由的去调整。那这是注子方注、圆注跟截面注那一样，你可能说异形注这边可以自己设自己的特殊的一个注子这个部分。好，那同样这个也是很重要的结构材建筑材料的结构材。好，那我们柱子来讲呢，它一样柱子我们刚刚有墙有直墙有斜墙，那柱子一样，我们有直的柱子也有斜的柱子，那我角度要多少？好，那当然这里呢还有一个就是表面材就是我可能柱子外面要再包覆一个表面材，那我这边表面材，那表面材的厚度是多少？这边可以设定。那当然这边呢也可以设定它是核心层还是装心层，因为这个到时候我们在平面图显示的时候可以控制它要显示是要出来还是不出来这个部分这里有一个包覆的方式也是那右下角这边呢是你的柱子定位点的抓点比如说我现在是在这样子的在中间的话，那我的抓点位置就是在中心抓中心那我先把它确定我这样子摆上去，这个就是柱子的中心定点。那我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它就是往左下角摆往右上角摆确定就是你自己柱子的定位的一个方式那所以说我才刚刚一开始讲到，你只要了解一个对话框，它其实内容都差不了多少，所以说我们这边的牵扯到平面和剖面，这里一样你要显示实位楼层还是所有相关楼层，是投影还是带领投影那还有一些显示整个元素剪切面就是剖到的线的实线曲线轮廓没有剖到的，然后柱子就会说它有你是平面符号，你要什么显示简单的斜的叉叉的还是十字准心的，然后距离这边都可以。那柱子呢，因为它柱子它只有一种材料它没有办法4个面或底部它都是只有一个材料都有一个材料。那再来呢就是列表和标签一样，你柱的编号就是我可能标签柱边签，那我要柱的标签结构标签这边出来或什么样的标签或自己定义的标签，这边可以去选择然后标记和类别标记和类别这边也是一样，柱的 ID 这边都可以做单独的设定。那一样强调的就是它的图层图层的设定。那一般来讲我们墙都会分内墙外墙柱一样或内柱外柱内柱外柱。那常用的一样我们在这边呢一样会把它变成一个收藏夹你常用的东西可以把它变成收藏，就是说你画的时间越久，收藏东西越多，你画图的速度会越快会越快那比如说这个是方柱，那我是圆柱，那它就变成它的直径是多少我把它摆上去，那就是圆柱圆柱再来就是截面柱截面柱。在截面的东西基本上这个部分它可以用在墙，它会有墙、柱跟梁3个状态那比如说我要剪虚形槽剪到它那我们可以看一下 3D 按 F 那这个是我是方柱、圆柱跟截面的部分那这个就是我们柱子的基本操作的一个功能